五套哪家强？咸鱼王中王今天应粉丝要求挑战用 MG36轻机枪在迷雾荒岛挣100万。我觉得这把枪的伤害是真的低啊，不过粉丝都提了，那就猛攻吧。不对劲，我刚到辐射区就发现有7套小老鼠尾随我。这7套小老鼠拿把 M338是真吓人呐！盒子里也是啥都没有，怎么不把他的 M338调给我呢？不是，我刚想上主楼来吃个箱子，又遇到7套小老鼠了，往后跑了，注意哟，他反架我了，先别漏。你这血量，我还不信你能跑掉。我就说嘛，你这血量不可能跑得掉的。不是啊，这盒子里怎么又是啥都没有啊？怎么不把他的头甲枪都给他掉了呢？完蛋完蛋，我脸上又来人了，没办法啦，只能请他吃咸鱼牌的导弹啦。啊！这是什么伤害？给我磕秒了！幸好我有自救器，赶紧往后爬，爬到这个小怪不能识别的距离了再自救。我在想，这人不会拿的是金枪吧？给我磕秒了！辐射区终于没人了，来这个武器箱用发弹幕的人，所有的厄运给我换一把金枪。我哩个豆啊！你真的出了一把金枪啊！我就随口一说而已啊！那看来发弹幕的人厄运都没了，没发弹幕的赶紧发个弹幕接住吧，快！我觉得这一把金枪也不够我吃啊！来这个武器箱，再用点赞的人所有的霉运，再给我换一把金枪。精准，实在是太精准了。那看来点赞的人霉运也都没了，没点赞的赶紧点个赞接住啊，快呀！这辐射区其他的箱子基本上都被偷吃完了，我们可以去撤离了。今天的咸鱼只小赚了400万撤离，没办法，这个地图太小了，但是也成功完成了粉丝给我的挑战。你们还有什么想让我挑战的吗？赶紧打在评论区告诉我哟。